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汤哥。前阵子我出了一支我卖掉领跑 T03 的视频，没想到呢还有一点点小热度。领跑 T03 呢最近还有光站1万优惠，49900就可以买到全新200公里续航的4门代步车。我感觉如果你非要买新车的，并且家里有充电桩的条件，真的可以考虑一下。而310或者403公里的版本呢，使用场景是不同的，并且还要加2到3万，竞争对手又不是一个维度了。大家买车还是得根据自己的使用需求来出发。然后呢，其实我用车需求和使用环境和大部分朋友是不太一样的。我发现有些留言，大家是不是没看完视频就开始喷了？这里我可以稍微的回应一下。有些朋友觉得我是买车为了卖车的，说我卖车理由不充分，应该一开始就要想到会有这种那种的问题。而我想说的是，每个人可能都想追求体验不同的车吧。那些钟情于一台车开到老的朋友，可能是家里没地方停，或者是家里领导不让乱花钱，又或者是真的钱包不够等等，自己对号入座。而我呢，也是想着尽量多接触不同的车，给大家多拍点不同类型的选题。所以换车的理由有时候并不是因为车本身不够好了，我坚持每一台车都有合适的使用人群，只不过不一定有合适的价格而已。你看大众 ID.3。有些朋友也说得蛮对的，他说我的内容呢，基本上可以概括为6万元汽车的通病。确实没错，这个价位区间，2到3年前的电车基本上都有这种设计缺陷或者小毛病，风噪大、高速限速、续航有点虚之类的。所以我并不是只针对 T03 这款小车，而是当时这个价位的车型普遍存在的问题。不过现在有了海鸥、以为3这种多边形的小车，所以6万区间的二手车呢，过1-2年之后的表现还是可以期待一下的。那唠嗑完了，之前也说过我会再买一台电车来玩玩的，毕竟已经入坑了新能源，对更高水平的追求也是有的，总想着以后的生活里有更多的诗和远方。我先说说铺垫的前提，选车条件也是我卖掉 T03 的原因之一，但是上次的视频呢没有讲到的。首先就是在我们物业那里申请车库的充电桩的话，其实并不是那么随便的，要签很多不平等的卖身契。简单来说就是，如果你的车起火了，要对其他所有的损失负全责，并且还有一条，如果安装上充电桩之后呢，大部分的人觉得你的充电桩安装的不妥的话，也是要少数服从多数，无条件的拆除。我看有些停车场呢还强制要求在车位的顶上安装一个吊顶的灭火罐，虽然我们那里呢并没有这个要求，反正呢给我的感觉就是我换一台声称不容易起火的，譬如磷酸铁锂电池的电车呢，会更加心安或者靠谱一点。那在这个前提之下呢，并且花钱不多的情况下，比亚迪的海鸥是一个不错的选择。我当时呢也去看车了，说实在的，如果我之前没有开过领跑 T03 的话，可能会对它动心。NVH 和底盘质感都比 T03 要好，并且极速呢可以到130公里。但是对比过后的感觉呢，在这个体型和空间、电机功率方面，其实海鸥和领跑 T03 并没有多大的差别。没有给我一个质的提升。305公里的海鸥呢，对我来说是里程的倒退，有点接受不了。那虽然比亚迪的3电更好，实际续航里程可能很接近400公里的领跑 T03，但是405公里的海鸥呢，加上选装包要9万2，对我来说呢 ，L2 辅助又不是全功能的，只有 ACC 和车道偏离预警、车道保持都是没有的，显得有点鸡肋。所以呢，海鸥就直接被我 pass 掉了。既然9万的小车都看了，那往上一级看看10万的车呢？没错，海豚这个时候就进入到我的选择区间了。也不知道怎么的，就陷入了比亚迪3电牛一点的怪圈里面，看其他车都没有什么感觉。甚至你看比亚迪的销售数据，这个选择基本上可以用脚趾头都能做出来。大家别说，可以看看89900的以为3。我换车的时候呢是6月，以为3还没有出来。还有说怎么不去看看秦998的？其实我不缺油车，我更需要是一台小车，操作灵活、动力强劲的小车，所以小海豚会更适合一些。那6月份的时候呢，海豚23款的裸车呢是优惠6000块的，反正13版落地呢12万多，骑士版落地13万8左右。而我的预算
但其实一直不想超过10万，感觉二手海豚时尚也是适合我的。但是看了一家二手车行挂着8万9的价格，去到之后呢，你还要在店里办贷款，或者是补6000块才能一次性付款，这种操作确实可以称之为骚操作了。但是呢，也间接促使我不如直接看看二手21款的骑士版海豚呢，因为骑士版个人二手车呢，一般也是10万出头，130千瓦的电机呢，比70千瓦电机猛的不是一点点。最后呢，也是给我机缘巧合的找到一台在我前东家的同事刚刚在出售，他应该是等了大半年才提的车，2022年12月上牌，刚落地半年，开了刚好1万公里。既然是认识的，那车况也不用太担心，于是呢就一拍即合了。最终成交价呢是10万零3千。带保险，等于是10万的车价，他半年呢亏了3万多。但是他急着换车，我急着提车，各取所需吧，算是6月份一个正常的交易水平。那可能有些朋友会说，二手不是没有3店终身质保了吗？差3万块并不是差很多钱，上2、3款的新车不是更好？确实，对底子的车来说呢，确实有这个3店的政策。但是对我这种咸鱼佬来说呢，你永远不知道下一台车什么时候又换了，所以这个呢几乎不是我现在要考虑的问题。只要有6年15万公里整车质保，以及8年15万公里的电池质保就行了。另外2、3款升级的配置其实很实在，普通朋友如果是第一次买车的话，我也建议直接上2、3款骑士版，或者是等传说中的多连杆后悬升级。但是对我来说呢，这3万块钱的差价基本上就是车价的30%，我还是可以忍一忍，选择21款的骑士版的。这台车到目前呢，我已经开了3个多月了，已经开了5000多公里，其中我自己开的4000公里左右吧，所以也算是很熟悉了。就功能来说的话，肯定是全方位都比领跑 T03要有所提升的，当然价格也提升了不少。整体来说呢，我是非常满意的。首先呢，就是整车底盘的滤震高级了很多，重心低了，侧倾不明显，高速的极速能跑到150公里 ，AVH 的话呢，一般120公里以下呢都是能够接受的，也不会有很难受的风噪，并且开起来比较稳。但是120公里以上呢，稳定性还是会降低的。续航呢就更实在了，满电的话，我测试过高速占比多的情况，标称401续航的Eco模式，动能回收强，夏季开空调能跑320公里左右，平均车速大概90到100公里左右。如果平均车速60左右的话呢，实际续航几乎能达到360到380公里，确实很实，很满意了。这个车呢，因为是2022年12月的车，所以也没有遇到大家说的空调喷粉的事件，就是130千瓦290牛米的电机，爆发力还有点猛。作为前驱车来说呢，7秒破百的成绩一下子还有点不适应。21款的驾驶模式目前只有运动和 Eco 可以选，确实有点羡慕2、3款的系统，并且我发现前驱大扭矩无论怎么开都有点打滑，雨天的时候呢就更加明显了。如果没有 ESP 介入的话呢，可能会滑得更远。不知道大家是怎么解决这个问题的？空间上呢就更大一些了，2700轴距的比亚迪E平台3.0架构，4个轮子呢都在4个角落里面，所以后排腿部空间呢媲美 B 级车，还是正常5座的设计。后尾箱正常去一趟小旅行能够装得下一家子的行李，就像上次去了一趟巽寮湾，满电过去才用了60%左右的电。第二天早上8点之前呢，那边有一个国家电网的快充桩，好像才6毛1一度电，充满了才15块钱，这样来回400、500公里呢，节省了非常多的油费。这就是我换车之后扩大了出行半径很好的一个例子。其实呢，我很早之前就是比亚迪的车主了，也是我人生中的第一台车速锐。那时候要不是摇上了广州汽油牌的话，我也可能没那么快把刚开了1年半的深圳牌比亚迪速锐卖掉。反正故事也很精彩，不过呢，已经成为历史了。所以我还是可以说我是看着比亚迪成长的。但我呢，并没有对其他品牌的汽车有什么别的想法，仅仅是做出一个在10万价位选择下对自己目前需求最匹配的一个选择而已。好了，这就是我近期换车的故事了。关于车子的详细驾驶体验啊，续航需不需啊，估计很多人都已经做过了，我也不赘述了。如果有机会的话呢，我可以聊一聊在21款骑士版上的一些小改装，看看怎么能让它可以更加接近2、3款的体验。好了，我是阿汤哥，一位喜欢迷你主机又喜欢新能源汽车的老主，关注我不迷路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